收割了这么点蜜。好兄弟把这一箱里面的蜜蜂分了一群出来，分到这一箱里面了，然后现在都在外面，顺便又取了一点蜜，从这一箱里面取了一点蜜。有一些蜜蜂的翅膀脚上面有花粉，下面好多啊！太热了，都在那个蜂箱口扇风通风降温。现在一共有4箱，刚刚那2箱，然后这2箱是在树荫下面的。树荫下还没有这么热，但是也有蜜蜂在蜂箱口扇风散热。几个月时间就可以分1箱出来，繁殖速度几何倍增啊！这玩意好像就是蜜蜂的幼虫蛹啊，不知道这玩意为什么在外面。就这个蜜蜂的蛹，经过21天的孵化，小鸡基本上都出来了，然后把这些转移到农场去。石头鹅。不是石头鹅，马岗鹅的蛋全军覆没啊，没有一个受精的。公鹅有问题，公鹅有问题，马岗鹅的公鹅肯定有问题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21。把这些小鸡养到这个箱子里面，毛还是挺多的。给他们准备了一点葡萄糖水，5%的葡萄糖水，开口水，喝第1口水。一共是21只，喝吗？喝水去喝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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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喝水。小鸡的开口料，小鸡饲料。
现在白天的温度还挺高的，32度左右。白天用不着开保暖灯，但是到晚上了以后要开一下，去给它弄个保暖灯。